各种各样的风筝啊，那好像是一个热气球吧。这是汉中市区啊，放风筝的一块好地方啊。这是汉中市区里一个大草原。你看今天周末的人多不多啊？想来玩吗？天汉大剧院北侧啊，地方就在天汉大剧院的北侧啊。汉中大草原，欢迎你。